我喜欢的人会是什么人，然后可能觉得自己配不上别人，但是不要这么想，就是鼓励大家，如果有爱的话，就勇敢追求吧。
着你在追逐，心头不一命转的骄傲，消失了，消失了，像你所期待的流星般坠落，流星般坠落。谢谢大家。